这几天常温超导的话题有点热呀，给我这个学电子散热的整的吃饭都不香了。这要真成了，我饭碗就被砸了。不光超导热，天也有点热。航空工业的同志们都放高温假了，咱们也说点比较凉快的话题。国产客机 C919的空调，你知道供应商是哪个国家、什么牌子吗？这一架能坐将近200人的飞机，每架要装2台空调，这2台空调都来自一个德国公司，名字叫利博海尔。说到利博海尔，电视机前干工程的猛男们可能会一激灵，说：“哎呀，我们工地上的挖掘机和推土机那都是利博海尔的。”没想到这个糙汉子还能造空调、造飞机，搞这种细活呢。其实利博海尔造空调啊，那可有相当的历史了。你现在先暂停视频，去你家客厅或者厨房看看，有没有海尔品牌的冰箱或者空调。如果有，那你也算是利博海尔的半个客户了，因为现在青岛的海尔集团就是当年利博海尔在中国的表兄弟。时间回到改革开放初期，1984年，庄稼还没收割完，当时青岛冰箱厂的党支部书记李瑞敏牵头和德国利博海尔公司签约，引进了当时亚洲第一条4星级冰箱生产线。说到这儿就不得不插一嘴，讲讲这个冷门的4星级冰箱。根据冰箱的冷冻能力，可以给冰箱分级。1星级冰箱可以冷冻到零下6度以下，3星级呢就可以冷冻到零下18度以下了。4星级相比3星级，温度没有更低，但是多了一个速冻能力。我带大家看一下我家的冰箱。打开之后能看到这里面有一个牌子，显示的有星级标志，有几颗星就是几星级。这个冰箱就是4星级，然后最左边这个星它跟其他3颗不一样，其实就表示这一个冰箱它有速冻能力。现在的冰箱啊，4星级已经是地摊货了，不信你可以打开你家的冰箱瞅一眼，你要是打开一看，我操，2星，那赶紧别用了，断电收藏吧。如今你买冰箱或者卖冰箱的搞宣传，也都不拿几星级来说事儿了。但是在40年前，4星级那可是很值得吹牛逼的，毕竟当时的主流冰箱还都是2-3个星啊。所以青岛冰箱厂和利博海尔勾搭上之后也非常激动，为了表示合作的诚意，就把企业的商标改成了秦岛利博海尔。所谓秦岛其实就是青岛的另一个名字，看视频的山东老乡也许会了解，也可以给大家科普一下秦岛这个名字是咋来的。抱着4星级冰箱打入中国市场之后，秦岛利博海尔一步步做强做大。1993年，干脆把自己的名字改成了海尔集团。电视机前的80、90后，小时候肯定看过一个动画片叫《海尔兄弟》，里面的2兄弟穿着裤衩子，那形象深入人心。老大叫秦岛，长着一头黑头发，是中国人；而老二海尔之所以长着一头黄头发，就是因为他是德国人。其实到现在啊，利博海尔还在卖冰箱，只不过卖的都是高端货，比如像这个还卖了100多台。看到价格之后，我倒吸一口凉气啊！你没看错，这是5位数。我心想，这德国佬还真挺仗义，抢你的钱还不忘送你个冰箱。你是不是也感觉有一丢丢贵？那今天看到我的视频，你可就赚大了。经过和利博海尔公司沟通，他们愿意拿出来50台冰箱，给出8折优惠，只需要4万块钱就能抱走这个双开门大容量德国进口大冰箱。开玩笑啊，还是那句话，兄弟们都精得跟个猴似的，只要不让花钱，你说你是玉皇大帝他都信。其实当年利博海尔和青岛的冰箱合作，就是典型的产业转移，把低端制造业送到欠发达国家。现在中国也有这个趋势，干这一行的都知道冰箱、空调、洗衣机这种白色家电行业竞争有多激烈，利润有多低。想起我读研究生的时候，做制冷的老师就说过，未来空调行业的中心将是在印度，在东南亚，而不是中国。发达国家把自己不挣钱的低端制造业送出去，那自己干啥呢？一个呢是卖点工业奢侈品，比如那个5万多的冰箱，讲究个愿者上钩；另一个就是去干高端制造业，比如世界最大的总重量达到600多吨的超级矿用卡车，以及各种大型的挖掘机、推土机、起重机，这些东西是真正的男人减速带啊，看一眼就让人浑身发抖。然而高端不高端那都是相对的，如果像中国这种发展中国家也能造出来性能差不多但是更便宜的工程机械，
那德国的东西它也就说不上高端了。就像日本的丰田、本田汽车，它在90后和00后心中的形象，很可能就跟父辈们的心中完全不一样。在上个世纪后期，欧洲开始集中力量搞空中客车，造自己的飞机，主要的参与国也就法国和德国。刚开始也没有利伯海尔什么机会，正老老实实卖冰箱、造挖掘机呢。有一天，空客就找到利伯海尔，提出来让他去干航空，合作造飞机。利伯海尔一听，拍了拍裤子上的土，说我也实在不是谦虚，你说我一个造冰箱、造推土机的公司，怎么能去搞飞机呢？哎，你们另请高明吧。空客说：“哎呀，你也算是老同志了，如今欧洲的大旗已经立起来，你是不是也应该有个政治觉悟，主动站位，支持一下咱这个牢不可破的联盟？俺们开会已经决定了，这飞机空调你来干吧，不然买的全是美国的设备，那不好看呢。再说空调和冰箱，那原理不是也都差不多吗？”就这样，利伯海尔也感受到了自己肩负的历史使命，逐渐蹭啊蹭，就进入到了航空制造业。现在，空客 A320 的空调、A350 的前起落架、波音7478的燃油舵化、空客 A380 的飞控以及液压系统作动器、罗罗下一代巨无霸发动机、Ultrafan 的齿轮箱，那都有利伯海尔的影子。在中国呢 ，ARG21 的空调、C919 的空调以及 C919 的起落架也是利伯海尔的。如今，利伯海尔虽然和美国的霍尼韦尔、汉胜以及法国的赛峰相比，在航空领域还略显年轻，但是这半个世纪啊，尤其是空客成立以来的几十年，利伯海尔已经成为了任何一个国家造大飞机选供应商都不得不瞅一眼的公司了。你想一想，要是空客他不搞空中客车，他利伯海尔哪有上天的机会啊？哪有上天的魄力呢？如今中国自己的大飞机已经量产了，在运营了。但是众所周知，系统供应商基本都来自欧美，尤其是美国，国产占比并不高。尽管网上也有人说，包括部分官媒和自媒体说 C919 如今的国产化率已经从首飞时的10%提高到了60%。我不知道这个60是咋算的，如果是按重量，那倒是有可能；如果按照价值来算，我觉得60%有点夸张了。但无论现阶段国产化率它是高还是低，咱至少开了一个头啊！有了飞机，国内原本那些造冰箱、空调、洗衣机以及做汽车、做挖掘机的公司，也才有动力、有目标去做自己的飞机系统。C919 运营之后，有好几个投资行业的朋友找我打听，了解这个行业，想看看有没有机会。虽然我一个大水货，除了能蹭几顿饭，也说不出来个道道。但是看到资本愿意进入这个行业，那我是很 happy 的。除了企业，有些地方政府的嗅觉更灵敏。最典型的，被称为德企之乡的江苏太仓，一个常年位居百强县前10的县级市，在航空制造业上就非常积极。无论是吸引高校，还是拉企业，还是办行业论坛，那气氛都搞得相当热烈，锣鼓喧天，鞭炮齐鸣啊！很显然，太仓想复制自己在汽车行业的地位和成就，因为他知道大飞机产业存在的机会，也知道自己离上海的飞机主机厂有多近。好了，时间不短了，希望能随着 C919的交付呀，同志们能涨点工资。看到这儿，别忘点个赞，鼓鼓劲儿，打打气。你要是没看过瘾，点个关注，咱下期再喷。我是马卡耶夫，拜拜。